有赌的成分。一到总复习阶段，老师很容易疯。就比如说这个题，明明讲过，它出现在我们5年级质数、合数那一部分，分解质因数。分解质因数什么形式？来，我现在你想一下，比如说把12分解质因数，你怎么办？12题2题2 3，12等于2乘2乘3，也就是说你把这个12是哪几个质数相乘的形式，用短除法就很快的就出来了，不用你干想去，知道吧？比如说250啊，找一个你喜欢的数250，来，咱看它是由哪几个数相乘得来的，怎么办？先提5去，因为5能除50，再提个5去10，再提个2、5都行，你看到了吗？所以250是由哪几个数相乘得来的？哪几个质数？5、5、5、2，咱把2写最前面，乘5乘5乘5。我讲的这个例子，同志们有点想法了吧？我们要想知道这4个数分别是多少，我们最简洁的方法应该是把5040干啥去啊？分解质因数。好，1分钟你分解一下，咱们接着讲。来嘞，好了，来看5040分解质因数，我们可以提2，可以提5，但是我想快速的把这个数变小一点，我除一个5去，除以5它数会变得更小，好算，1008。这时候偶数提2，504再提2，252再提2，126再提2，63好了，再提3，21再提3，7。咱不可能说5岁、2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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岁、3岁、3岁、7岁吧，对吧？所以得再有一步转换。5040等于什么呢？等于我们先写小的哈，1、2、3、4，4个2，2乘2乘2乘2，再写2个3，再写一个5，再写一个7。好了，它得是4个连续的自然数。找这种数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找个窍门儿，这里边有最大的一个7，你注意，要么它自己摘出来，要么它跟一个最小的相乘去。你看看有和它挨着的吗？比如说我试试哈，这数挺多的，给7找个伙伴，我给一个2，2、7、14，这个人14岁的话，你找，那得和他挨着有15岁，对吧？3、55。那剩下的数能不能凑出来？12、13呢？这是8，这是3、8、24，这是6，这是4，不行。你发现不行，对吧？所以这个最大的7，它只能干什么？他自己光棍自己，对吧？所以也就是说，我们用最大的这个数来给它先试试，不行的话，先锁定一个数7。那么和7挨着的自然数得有几呀？8怎么凑出来？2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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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，它3个是8，还能是几呀？6。哦，6，23得6，行吗？6了，这15连续不？都是6和7挨着，不行，试错了，再怎么办呀？7、8、9行吗？33得9，剩下的25、10，这里面有赌的成分。就比如说我刚才赌2乘3赌错了，抓紧时间改，知错就改，好孩子啊！所以同志们，这样做出来最小的应该是几岁啊？7